是吧？来，看一下我们家的周至脆香猕猴桃熟了，看，特别的好吃哦。特别甜。如果你也喜欢吃，送我一个小爱心，加个关注，下方小黄车几块钱一斤，还给你包邮到家。朋友们，来，今天呀，给你介绍一款我们云南高山种植的人参果，也叫长寿果，清甜多汁。如果你们也喜欢吃，点个小爱心，来我直播间，10几块，满满箱还给你包邮。老板，你在干嘛？没什么。我发现了，我也要吃。哎，想吃啊，自己去摘。好。不要摘了啊！给我来！对，今天这太燃了。好吃。我呀，做梦也没想到，就我们产地几毛一斤的风水梨，被那些坏人几毛一斤收走，随便贴个什么标签，卖给你们都要30块一斤，那也太贵了。今年我们决定自己卖，就挂下方小黄车，几块钱给你们发一箱，还包邮到家，又脆又甜。我呀，多一分钱都不算你们的。朋友们，你们看一下，像这样的卡特芒，在你们那里卖多少钱？我一猜，起码也得5、6块钱一斤吧。你们看一下，在我们产地这么好的卡特芒，你只要帮我点个小爱心，来我直播间买5斤，我给你发10斤。朋友们，今年的花牛苹果成熟了，这么好的花牛苹果被那些坏人收走，转手卖给你们，起码要个7、8块钱吧。我听着就来气。如果你想吃这么好的苹果，来我直播间，几10块钱。哥姐，等一下，天气呢越来越冷了，空气呢也比较干燥。今天呢，我给你们呢介绍一款呢我们冬天的必备。你看，我们这个酥梨呢，它脆甜多汁，它的汁水呢特别多，能够呢很好的补充呢你所需要的水分。喜欢吃的朋友们呢，帮忙点个小爱心。来，家人们，给你看一下我们家的宝贝石林的人参果，我们摘一个尝一下啊。哇，又香又甜，汁水还特别的多。如果你也喜欢吃的话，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下方小黄车一箱只要10几块，我还给你包邮到家。看这颜色，看看血红血红的啊，酸甜的口感特别好吃。真好吃。看这小树啊，3年生小树。看 Hello， 朋友们，马上中秋节了，我想把库尔勒的香梨分给你吃。但老人说了，梨不能分着吃，我只能分享给你了。又脆又甜，10几块一箱，就挂下方小黄车。来，朋友们看一下，听村里老人说，8月瓜裂口的最好吃。来，咱们尝一下，看看是不是真的。果然不错，特别的香甜软糯。如果你也喜欢，
来我直播间看看。来看一下，今年的花牛苹果成熟了。这么好的花牛苹果被那些人收走，起码要卖给你们10多块1斤吧。这么好的花牛苹果吃起来又脆又甜，如果你想吃，来我直播间10多块给你们。来，朋友们，尝一下我们这里的花牛苹果。好脆好甜呐！我们今年的猕猴桃丰收了。如果跟你说我们这儿的猕猴桃只需要3、5毛钱一个，你是不是不相信呢？这种猕猴桃啊，它不是酸的，它是纯甜的，品种名字叫徐香。我呀，今年也学会通过平台来卖了，就挂下面小黄车。20多个，10几块钱，还给你包到家，坏了还包赔。听说啊，你们还在外面吃30块钱1斤的阳光玫瑰，那也太贵了吧！来看一下，这就是我们的产地，只要啊几块钱1斤，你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今晚来我直播间10几块钱给你发满满一大箱。